云游四海，特约旅行家，带你看遍山川湖海。早上起来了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昨天住车的地方，环境还挺好的。这个夏天，这个地方夏天老贵了，冬天还挺便宜，我俩解个乐。对，因为这个不是旅游旺季啊，这边有房车营地，然后有那种帐篷，所以昨天我们是在星空帐篷这边睡的啊，它这边还有这种这样子的。大一点的家庭房这样子的，我们先去吃早餐，他这边应该有早餐。吃完早餐呢，我们就去阿尔山森林公园去看一看。对，去玩一玩，进里边去看。嗯，出发。那我们先简单吃个早餐啊。我吃的豆浆、油条、鸡蛋，先吃小蛋糕、鸡蛋、咸菜、奶茶、小米粥，混搭。先吃吧。我们车昨天就停到这边啊，它这边有一排充电桩，其实是可以充电的啊。但是我们昨天跑过来的时候电已经满了，就没充电。但是我们柴暖昨天一直开着啊，为了保持车里的温度。看看这车上面冻的，昨天感觉好像下雪了一样。幸亏我停的这个方向是冲着沟的，你看每次我车头都会冲着南，不是冲着东啊。这个太阳一出来就能晒到我们车头，把霜给烤化了。身上暖不暖？暖。暖。对，要把柴暖关掉。还帮我拿一下剃须刀。好的。胡子没刮。上车不管怎么样啊，倩倩在后边收拾东西，我现在去把前边车热了。先让电热丝工作一下。车热了我们再做。哦哟，这个这么长时间吧今天。一下就着。刚刚吃了口饭，然后我们继续出发。吃饱没有？
吃饱了。吃饱了，对，吃饱了我们就不怕被困在路上哪儿了啊。然后我们明天在这儿也没有什么要玩的，所以我们继续走。现在3点多，天感觉要黑了，要日落的样子。这边差不多5点就要日落。今天出门是个太阳穴，两边有个两个大光圈啊，左边有个像彩虹一样的，右边有一道啊，就是一个大圆圈，很有意思啊。一个括号，这种的天气呢，就是空气里边有很多冰晶、雪，然后被刮上天之后啊，就能看到太阳这个大圈。太阳本身上面也有个柱子哈，往上的、上下的。三条线像是一括号，这括号现在跑到我们正前方来了哈，就好像是另外一个太阳一样哈，一个光柱出现在这个正前方，而真正的太阳在我们的右边。阿尔山南，我们从这边进来的，然后再从这边出去。哦，第二栋的冰，天要黑了啊！然后这个，我们又找到一个超限检测站啊，这边这种检查站很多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晚上又是在检查站的一夜啊。刚刚停到这个房子后边，还能给我们挡着点风。这个房子刚好跟我们的车长度差不多啊，这刚好。我们甚至可以再往前开一开，把整个卧室都放在这个挡风的区域内。好嘞，这在这儿住车了。云游四海，特约旅行家，带你看遍山川湖海。